1978年12月18日，日历表上没有任何特殊标志，一个平平常常的日子。街上的行人并不知道，一个将要改写中国历史的高级会议正在北京召开。一个刚刚从历史的劫灰中支撑起疲惫身躯的东方共和国，将把自己的命运托付给这里的人们去选择，怕民族决定命运的时刻。十年，弹指一挥间，中华民族九曲黄河的历史，在这短暂的十年，夹着千年的力量，裹着百年的渴望，跃下了虎口，冲决了龙门，以排山倒海之势向东方奔流。十年，3650个。日日夜夜，在兴奋、惊愕、困惑、期待的轮番袭扰之中，中国走向了世界，世界也走进了中国。究竟应当怎样评说刚刚起步的十年改革呢？我们应当怎样在民族的脚步声中寻找十年改革的历史方位呢？人类，正是人类，往往喜欢夸大当代事件的历史意义。然而，中国近代依次上演的巨大事件，不用丝毫夸张，的确像山岳那样耸立在历史的地平线上。那是一部交织着绝望与希望、死亡与再生的史诗，有过不可思议的迷蒙与荒唐，更有过清醒的挣扎与奋斗。饥饿、瘟疫、战争、愚昧、专制，把近代的中国涂抹得一片漆黑。如果有谁想知道人类生存状况最悲惨的景象，就请看看这些真实的记录吧。如果有谁愿意理解中华民族不顾一切地为生存权利而斗争的历史，也请看看这些真实的记录吧。谁都知道丧家亡国的痛苦，家破是由于国亡，生活在一个腐败贫弱的国家，同亡国奴又有什么区别呢？沉沦，一个庞大古老的东方帝国，在没有来得及从历史的昏睡中醒来的时候，就在崩溃中沉沦了。19世纪，陶醉在迷人歌声中的清朝统治者，完全不知道工业革命已经改变了世界的总格局，鸦片战争的炮声与火光终于打开了闭锁的国门，中国的近代史就是从挨打开始的。民族英雄林则徐和魏源最早认识到，我们的老师只能是我们的敌人。后来，执掌兵权的洋务派大臣们堂而皇之地登上了历史舞台。
洋务派苦心经营起的坚船利炮却被实力相近的日本海军击沉了，挪用海军军费建造的石舫却平稳地坐落在昆明湖中。腐败的社会制度无力抵御列强对中国的瓜分，逼迫着中国人直接转向西方的政治经济制度和先进学说。首先是维新派的君主立宪，接着是孙中山的民主共和，泥足巨人清王朝在辛亥革命的枪声中顷刻间崩溃了。帝国主义侵略打破了中国人学西方的迷梦，资产阶级共和国的方案在中国人民的心目中一起破了产。正是五四的新文化运动传入中国的新主义新思想，把人们凝聚成各种各样的团体和党派。先驱者们肩负着民族兴亡的重任，把文化启蒙发展为民众革命，一时间大浪淘沙，沧海横流，泥沙俱下。在所有政治派别中，唯有马克思主义指导的中国共产党具有彻底的反帝反封建的决心，因此他才拥有了最为广泛的最坚实的民众基础。一部新民主主义革命的历史就是一部人心向背的胜负史，国民党在大陆统治的腐败使他遭到了中国人民的彻底唾弃。1949年10月1日，全世界都听到了这个代表中华民族、代表一个新生的人民共和国的伟大声音。此时此刻，所有站在这里的人们有着一个共同的信念：中国必须强大起来，中国必须迅速强大起来。为了早日实现这个千古夙愿，中国人民准备奉献自己所能奉献的一切。对一个公正、民主和幸福的新中国的向往，使中国人民在共产党的旗帜下赴汤蹈火，英勇奋斗，去迎接中华民族历史上一次壮丽的日出。土地改革使土地回到了农民手中，农民对地主的人身依附关系被打碎了，亿万农民的生产热情空前高涨。第一个五年计划获得了巨大成功，巨大的成功带来了巨大的激动，中国人民以及他们的领导者开始为一种向往已久的理想而激动起来了。通过动员和集中必要的力量，依托于计划经济体制，迅速建立起自己的工业基础，优先发展有利于国家强大的重工业和军事工业。这种国策背后的心理，对一个长期挨打的民族来说，还有什么不可理解的吗？没有任何理由怀疑这些淳朴的人们是从心眼里边往外透着高兴。合作化、公私合营推动了社会进步，但那种多种所有制并存的时间是那么短暂。不按经济规律办事，超越商品经济发展阶段，离开生产力发展水平，片面追求纯而又纯、一大二公的所有制，靠群众运动来从事经济建设，就想一步登天。把所有田里的稻谷堆到一块儿，连最朴实的中国农民也不得不自欺欺人。放了虚假的高产卫星，丢了宝贵的实事求是。盲目的热情驱使我们真的砸锅卖铁，吃起了公共食堂的大锅饭，锅是越来越大，粥却越来越少。
我们不但没有15年赶上美国超过英国，反而被我们的近邻日本远远甩下了一大截。50年代，出于同样的发展目的，日本集中国力上了几个大型钢铁企业，钢铁产量一下子就上去了，我们却搞了个全民炼钢的群众运动，砌了千千万万个土高炉。这是一个民族的急躁与幼稚，就像这些土高炉一样，满腔热火化出来的却是废铁。这一切错误使我们摔了一个大跟头。当我们党对大跃进有所匡正的时候，以阶级斗争为纲的错误指导思想反而被推到了极端，终于在1966年导演出文化大革命这出民族悲剧。这是一场浩劫。王洪文导演的上海柴油机厂的武斗，掀开了文革中最血腥的一页，以革命的名义播种仇恨，在神圣理想的掩盖之下，发泄着惨无人道的兽性。一代人的信念被摧毁，国民经济被推到崩溃的边缘。10年过去，共和国突然发现自己处在危难之中。周恩来总理在寒冷的冬天逝世，沉沉黑夜中，那盏给人以温暖和安慰的灯熄灭了。毛泽东主席逝世，照耀了中国革命40年的巨星陨落之后所带来的刹那间的黑暗，把巨大的绝望和巨大的期望同时降临到这块饱经忧患的土地上。历史给了中国人民一个机会，戏剧性的大转折使人们欢欣若狂，文化大革命以4人帮的被捕而宣告结束。然而中国的历史在突然的兴奋之后重又陷入两个凡事的束缚。真理标准的讨论用实事求是的思想利剑劈开了精神的枷锁。1978年12月18日，中国共产党11届3中全会在北京召开。在预备会议上，74岁的邓小平对一大批参加过万里长征、抗日战争、解放战争和社会主义建设的高级干部们说，如果现在不实行改革，我们的现代化事业和社会主义事业就会被葬送。全会讨论并完全同意邓小平提出的解放思想、实事求是、团结一致向前看的指导方针，共和国家工作的各个方面进行改革的任务，把全党的工作重心转移到社会主义现代化建设上来。这是一个伟大的历史性的战略转折。集政治家、军事家、外交家于一身的邓小平，一生中经历过无数的风险。最严酷的，也许要算20年前的那一次。这条泥泞的小路是江西一个拖拉机修配厂的工人师傅为遣送到这里来的邓小平夫妇修筑的。每天要用这些钳工工具劳动半天的政治家并没有放弃他对中国命运的思索。后来当他重新回到长安街那宽阔的大道接受三军将士的致敬时，大概不会忘记那条影响了他今日思想的小道。早年留学法国的邓小平，古稀之年又出国访问，亲身感受生产力的突飞猛进给世界带来的变化。他认为搞社会主义一定要使生产力发展，贫穷不是社会主义。
出身于四川盆地的邓小平，似乎对大海有一种特别的向往，与海浪搏斗，在沉浮中把握前进的方向，那是一个革命家的情怀。这位中国改革的总设计师说：“我是中国人民的儿子，我深情地爱着我的祖国和人民。”政治家个人命运的沉浮，往往使人产生历史在回旋的错觉，其实这是历史在修正自己的方向。以实事求是的精神为彭德怀元帅平反昭雪，使人们想起了1959年的庐山会议。那时彭德怀无法以其真诚的规劝使人们清醒，我们粗暴地践踏了历史，历史也无情地报复了我们。为刘少奇平反昭雪，意味着对文化大革命的彻底否定。1966年初夏，刘少奇夫妇被突然召回北京，路经昆明，他们还游览了石林。石林阴森肃杀，似乎预示着一年后的这番恐怖情景。党规国法是如此脆弱，脆弱到在一个意志面前，所有人都无法预料自己第二天的命运。难道共产党人奋斗一生就是为了追求这样一个没有法治的社会吗？共和国必须在痛定思痛中认真地开始拨乱反正。在人民公社是天堂的歌声唱了20多年之后，四川广汉的向阳镇在全国第一个摘掉了人民公社的牌子。向阳镇发生的故事到底说明了什么呢？为了更清楚地说明这个故事，还是让我们把目光移到明太祖朱元璋的故乡吧。1978年，安徽省凤阳县逃荒要饭的达30000人，仅小岗生产队几年中就饿死60人，76人背井离乡。就在那一年，小岗生产队有那么21个胆大的农民，竟然决定把田分了。为了共同承担责任，他们立了一份契约，干部们准备去坐牢，社员们承担起抚养干部的孩子到18岁的义务。席卷中国大地的改革，就是从小岗这种困境中起步的。这21个农民当然不知道，在他们决定自己命运的时刻，一个决定中国命运的会议同时在北京召开了。1978年12月，这真是一个神奇的时刻，中国最高决策机关和中国最下层的生产小队，在生与死的严重关头，同时选择了生存。这到底是历史的巧合，还是历史的必然？从凤阳吹起的农村改革的春风，一夜间吹开了千树繁花。家庭联产承包制给缺乏生机的农村注入了强大的活力。中国社会一个重要特征是农民长期处于一种人身依附地位。土地改革曾使农民的这种地位得到了改变，但人民公社那种一大二公政社合一的体制削弱了农民的自主地位，农民失去了经营自主权，怎么可能再对农业生产发生兴趣呢？农村改革的成功，说1000道10000，最根本的就是满足了农民的致富心理，
同时给了他们相当的致富自由，结果一下子就把农民的积极性调动起来了。1984年，粮食由3000亿公斤跳到4000亿公斤，棉花产到600万吨，居然一度出现了粮食卖不掉、仓库存不了的情况。10亿人口，第一次人均占有粮食400公斤，接近了世界人均占有水平。当温饱问题再不是农民心中的阴影之后，农村经济霎时间活跃起来，久违的乡村集市重又复苏于中国大地。您知道他们握着手在干什么吗？在讲价钱，搞交易。尽管带点原始的乡土味儿，但再也不是鸡蛋换火柴了。这位辛勤劳作了大半辈子的大爷，扛了一麻袋的钱，看得出是一点一点积攒起来的。他给儿子和自己各买了一台拖拉机。昔日挑牲口的眼光，如今开始打量这机械化了。这位妇女年轻时哪有福气打扮自己，现在穿上这绣花鞋，不也是一种迟到的幸福吗？穿上新鞋的人恐怕是不愿再走老路了。是啊，中国农民对幸福的追求是何等的强烈，生前得不到的幸福，但愿到阴间能够得到。多少年来，幸福对信宁村人是一个美丽的梦，如今信宁村人已经把这个梦化为现实，多方集资兴办工业，信宁村人管理起了现代化的毛纺厂。他们不再是贫穷和愚昧的象征，他们把对幸福的追求实实在在地写在故乡的土地上。中山市群众乡的这些老人怀抱着一个致富的梦加入合作社，很快又加入了人民公社，但这个梦一直没有实现，而他们的子孙却走进了一个新的世界。也许是有意留下一段历史的记忆，这些新砖楼旧茅舍共存于同一空间，让人看到的却是两个时代。大邱庄人在10年前做梦也想不到今天这样的气象。大邱庄农工商联合公司总经理禹作民对我们说，就最穷，这个解放以后呢还是穷，尤其从党的十届三中全会以后啊变为比较富。经济变化从过去对比呢，从1949年到1978年解放后这30年的综合产值1250万，每年平均产值呢是30万。1988年我们的产值确保4亿，争取5亿，今年一年
我们对国家贡献税收1500万，和过去对比呢，增加1500倍。今年一年我们是8000万，我们现有3500多人，每人平均收入2万多元。现在我们发展工业149个工厂，由工业支援了农业，农业1988年只有9个人种粮食，今年预计产量达到480万斤，每人平均达53。说到大邱庄，我们想起了种田能手马德良，他是中国唯一获得法国农业骑士勋章的农民，如今他死了。虽然只过了短短几年的好日子，幸福对马德良却不再是梦，他用不着去阴间寻找幸福了。马德良不会把斧子带到坟墓中去，他把它留在了人世间。中国农村的历史性变化是人的变化，他们瞄准市场，因地制宜地开展多种经营，对利益的追求使我们时代的农民爆发出前无古人的创造力。这些农民不再是那种目光短浅的土包子。创造力的大爆发使乡镇企业像造山运动一样崛起，尽管有某些盲目性，但他们像草根一般顽强生存，千方百计抓住机会，灵活多变地在夹缝中发展，在竞争中成长。也许这就是乡镇企业给予我们时代的最大启迪。带着自己生产的农副产品进城交易，从人民公社社员到相对独立的商品生产者，这不仅是一种社会身份的变化，它将是农民的精神和文化上的巨大改观。10年前，巴以农民最先走上了改革的道路，也最先尝到了改革的甜头。当农民的商品性消费第一次超过自给性消费之后，中国社会一个最深刻的变革也就发生了。看到这幅情景，历史学家应该感到兴奋。英国为完成产业革命，把农民赶出家园，流浪世界，而今日中国9000万农民自愿地结束了农民的身份，豪迈地摆脱了土地的束缚，加入了工业化的洪流。农村改革的大潮惊涛拍岸，越来越深刻地冲击着城乡旧体制的堤防，每一个人都听到了它撼动中国的巨大轰鸣。中国共产党中央委员会充分认识到历史变革的大趋势，于1984年10月召开了12届三中全会。从此，中国的改革之舟驶入了一片未经人类探测的水域。中国人民100多年来的奋斗史，从某种意义上说，就是一部追求工业化的历史。
对于一个贫穷落后的国家，工业化的代价是什么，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亲身体会。40年来，我们伟大的人民节衣缩食，艰苦奋斗，自力更生，勤俭建国，才有了今天这般初具规模的完整工业体系。粉碎四人帮之后，党和政府一系列富民政策的实施，或许带有某种还欠账的成分，让人民休养生息。当日子过得稍稍舒坦起来的农民向城里人展示他们今日的生活时，城里人昔日的优越感失落了，被岁月磨蚀了的利益冲动也苏醒过来，企业也开始要求自己的独立利益。扩大企业自主权，企业的活力被激发出来了，随之而来的就是遇到了企业内部职工工资上涨的压力。1984年末，就在人们陶醉于改革带来了实惠的时候，我国经济出现了投资膨胀，尤其是消费基金膨胀。1985年，每一位社会劳动者创造的国民收入增长了7.8%，而居民消费水平却提高了14.2%。谁都知道寅吃卯粮难以为继，消费超前有悖于中华民族发展的根本利益。在中国经济起飞的助跑阶段出现的这种短期行为的确让人难以理解，人们在关心自己的利益并进而关心企业利润的同时，却不关心企业的长远发展。一个很重要的原因就在于我们的企业不具有有力的自我约束机制，我们的宏观管理还缺乏正确处理国家、集体和个人三者利益关系的有效手段。人们开始意识到，我们尚未建立起一个支撑经济不断发展的体制依托。打个比方来说，10亿人正在做一个大蛋糕，我们不仅需要合理的、公平的分配蛋糕，更需要创立一种能把蛋糕越做越大的机制。企业承包经营责任制应运而生了，首都钢铁公司是我国最早走上承包道路的大型国营企业之一。承包之后，使全体职工被紧紧地凝聚在一点上，这就是为国有资产增值。严格的管理使一个老企业焕发了青春。改革10年来，首钢上缴利税累计70多亿元，平均每年递增20%，为改革前的10倍。首钢职工的月平均收入已达220元。更为重要的是，承包增强了企业的后劲，通过自筹资金、自我改造、主体设备实现了现代化。正是这种创造精神，使多种形式的企业承包制迅速发展并推向全国。一个以公有制为主体的多种所有制并存的局面开始形成。沈阳市东有一家私营金属材料厂，是一个名叫徐基珠的朝鲜族人办起来的。咱们这个私营企业呢，对，有所发展。现在咱们这个企业里，他的工厂1987年产值达2000多万元，他还聘请了30多位专家担任技术顾问。年计划是12000多万。他捐资为村里打了机井，还拯救了一个无法开办下去的小学校。不管他是出于高尚的社会动机，还是从乡邻关系的现实考虑，
如果他不对自己的企业资产增值负责，怎么可能会有这般作为呢？关广梅四年前夺标承包第一家商店，四年后成立辽宁巴士商业集团，几十家商店从亏损到盈利，从服务差到服务好。在为集体企业资产增值负责的基础上，关广梅把个人事业的风险同这些商店的盛衰紧紧地联系在一起。不同性质的企业间的相互竞争，激发了国营企业厂长经理们的创业冲动。一旦给他们松绑放权，并以契约的形式分清政府和企业之间的权责利，为国有资产增值就变为现实。国营企业立刻显示出强烈的活力，企业兼并和企业集团使工业改革充满阳刚之气。武汉毛巾厂先后兼并了四家集体企业，生产规模大大扩展。看看《自行车王国》中国王与王后的气派吧。横跨南北的凤凰自行车集团有成员单位29个，分布在13个省市自治区的6个系统之内。中国自行车的年产量已达3000万辆，接近世界总产量的1/2。重型机械是一个民族跻身于世界工业的资本，集团化的东北重型矿山机械行业以崭新的面貌展现出它那工业之王的盖世雄风，一举囊括全国重型机械市场的40%。广州万宝集团总经理邓绍申说，我们万宝集团公司是一个以名优产品为龙头，以发挥企业的群体优势，创立国际名牌产品，实现大规模出口为目标而组成的一个企业集团。现在我们组织起来，将我们中国的家电产品组成系列，参与国际上的竞争，逐步在国际上建立我们中国家电产品的应有的地位。那我们这个集团组建呢，是以股份制这个为基本模式，力求通过资金的联合，通过旧体制的那个条条块块的出拨，在领导体制上，我们就实行董事会领导下的总经理负责制，尝试经营权和所有权分离，并准备在条件成熟的时候呢，还向社会公开发行股票。探索中的股份制尽管还很幼稚，还有这样那样的不足。当摄影机对准这些买股票的上海人的时候，他们本能地背过脸去，显得不怎么自然。但与把股票视为一种罪恶的观念相比，难道不是一种认识上的飞跃吗？当普通的工人和市民开始购买股票的时候，他们自己还有这些外国人一定都感觉到了，中国人民的经济生活正在发生变化。安得广厦千万间，是世世代代中国人的追求。今天，随着住宅商品化的实施，
它正在变成现实。在商品房拍卖市场的众目睽睽之下，不正之风以权谋私是没有市场的。在住房商品化的推动之下，土地使用权的改革起步了。诸位将要看到的是在深圳举行的一次拍卖土地使用权的实况。土地使用权公开拍卖开始，该幅土地拍卖的底价是400万人民币，请举牌。1号、2号410万，410万，13号430万，430万，1号150万，12号600万，21号18号4号830万，6号810万，900万，14号4号21号890万，890万，1号17号1030万，13号1030万，17号1070万，1号1110万，830万，1号1840万，1840万，17号1850万，1号1850万，17号1860万，17号1860万，1号1870万，1号1870万，17号1890万，80万，1号1900万，1900万，1900万，第一次，第二次，第一次。卖出的两块土地，其中有一块后来退回去了，为此他们损失了预付金数十万元。不管是到市场交易土地使用权，还是到市场买卖证券，中国的企业和个人都是初次尝试，难免有所失误，但是他们毕竟迈入了市场，这就是一个了不起的变化。这几位师傅被优化组合下来了，端了几十年的铁饭碗要换成泥饭碗，这对个人来说或许有些痛苦，但这是改革的潮流。中华民族历来是勤劳的，只不过常年的大锅饭铁饭碗使我们有些人变懒了，企业的效益也随之低下了，民族的活力也被大锅饭给削弱了。铁饭碗里出惰性，泥饭碗里出活力，这一新的观念正被越来越多的人接受。正是把增强民族活力作为改革的一个深远的目的，我们的人才观念也在发生着剧烈的变化。到劳务市场寻找新的就业机会已成为中国的现实。在这里，人们奉行的原则是公平竞争，择优录取，选择是双向的。那种动不动以圣贤君子求全责备人才的苛刻心理，正在被一种佩服、信任、宽容、尊重人才的社会气氛所化解。中国社会的人才启用与升迁开始引入竞争机制，尽管官本位的传统意识仍然存在，但它已经受到了挑战。企业家的社会地位开始上升，在经营和管理企业上大显身手。科技兴国的热浪打破了中关村往日的宁静，高科技公司连成一条长街。
对这里的发展，祥云公司总经理王云飞介绍说，坐落在中关村电子一条街上，中关村地区是世界上少有的智力密集区，在这个地区有接近200家大专院校和科研单位，有近10万名科研人员。中关村电子一条街从83年开始只有11家民办科研机构，到现在已经有148家了。随着中关村新技术产业试验区的建立，最近呢很快就要有1000家民办科研机构呢产生，这必将对于把科技转化为商品、科技转化为生产力起更大的推动作用。祥云公司是一个多元化经营的企业集团，现在有计算机、化工、机电、体育、食品，一共有20几个下属企业。那么呢，是国家改革开放的政策和中关村的肥田沃土造就了祥云公司。对于企业和企业家来说，市场观念的树立应该是最大的变化。产品经济是没有市场观念的，在产品经济中，行政主管部门和领导的评价是对工厂的最高评价，而在商品经济中，市场的选择、市场的需求、市场的评价应当是首要原则。尽管我们的市场发育还不完全，但它毕竟开始引导企业的产供销了。企业开始面向市场，开始承担市场风险，这意味着有计划的商品经济正在我国形成。如果说农村改革的春风化雨是中国改革之春的话，那仅仅4年的城市改革就应算是夏雨滂沱的中国改革之夏了。它变化的是那么快速和剧烈，就像这些城市一样。改革所带来的新的经济格局和新的观念变革，引起了人们极大的兴奋和认识上的新的困惑。改革呼唤着对中国社会更深刻的理论认识。中国共产党第13次全国代表大会系统地总结了改革的经验，进一步明确了我们的目标模式，是国家调节市场，市场引导企业。当我们从文化大革命的10年噩梦中清醒过来的时候，电子技术、信息革命已经又一次改变了世界经济的面貌，地球正在加速旋转。我们本来已经落伍，我们又姗姗来迟。20世纪即将过去，中国不是在落后中被挤出世界发展潮流，就是在落后中奋起直追。中国明智地选择了对外开放。10年前，偌大一个中国主要靠1年2度的广交会同世界一息相通。10年后，海南建省，我国从北到南一条漫长的黄金海岸全部对外开放。看看我国这张独立自主发展沿海经济战略的对外开放区域图，再想想这张列强瓜分中国的时局图，80年民族奋斗的山呼海啸仿佛一起轰响在我们耳边。共和国对外经济史上又一次质的飞跃，也许应该从深圳说起。被人称为一夜城的神奇城市深圳，是共和国对外开放的第一个窗口。在沿海建立特区，
利用其比邻港澳地区的特殊优势，抓住国际经济格局又一次调整的机会，稳步地实施沿海经济发展战略，深圳走向了世界。这是一次艰难的超越，尽管国际经济往来是互利的，但外商进来投资无疑是看中了我们廉价的劳力和廉价的地皮。我们能够承受再一次打开国门的心理重负吗？而深圳的确完成了这一艰难的超越。六岁的蛇口工业开发区却有一块将近百岁的招商局的牌子，时代的反差和历史的延续记录着百年开放的曲折历程。蛇口人从历史的苦涩和现实的辛劳中淘洗出美好的生活。临南海接澳门，加珠江的珠海，流传着珠海女的美丽传说。在百年的历史中，珠海人最难忘却的记忆却是帝国主义军舰从这里溯江而上的情景。在珠海建立特区，利用外资振兴经济，正是为了屈辱的历史不再重演。历史当然不能忘记，但这并不是为了拒绝未来，我们必须从历史走向未来。山头，马克思在《资本论》中提到的唯一的中国通商口岸，马克思把它写进书里的时候，他正经历着最痛苦的岁月，一船一船的华工被当作猪仔卖往异国他乡。100多年过去了，今天山头以其宽阔的胸襟与洒脱的气度迎接着太平洋浩瀚的洗礼，世界市场走俏的传统手工业产品和新兴的现代化工业产品共同交织着潮汕人今日的生活。海口市，海南省的省会，如今它吸引着新型的拓荒者。在古人的观念中，这里是天涯海角，人的世界到此为止。在今天的人们看来，这里有美好的经济开发前景，亚热带风光，丰富的资源，便利的海上交通，这里不再是宦途失意者穷困潦倒的地方。来自长城南北、大河上下的创业者们正在这里进行繁忙的建设，海南岛将在他们手中起飞。对外开放对发展中国家来说是一个艰难的抉择，有的外国人不无夸耀地说，世界各国最好的特产他们都能在本国买到，中国最好的特产中国百姓的确不容易吃到，对虾鳗鱼等等要出口换汇，因为国家建设需要外汇。民族的独立首先有赖于经济的独立，弱小的民族工业和国内市场必须受到保护，然而不引进先进技术设备甚至外资，就不能实现在高起点上的经济起飞。在对外开放的今天，经营创汇农业的农民用滴滴汗水为祖国的现代化做出了新的贡献。
广东至香港的公路川流不息的集装箱车，明白无误地向全世界表明了中国对外开放的事实。此情景不仅使我们想起几年前中国开放的第一步，哈默先生叩响了红色中国的大门，西方的资本家向社会主义中国大宗投资的，哈默也许是带头人。邓小平称赞哈默先生有勇气，有远见。哈默先生依照美国西部特大现代化露天煤矿的样子，在中国西部开发了中国最大的安泰堡露天煤矿。中美合作的安泰堡煤矿是一个国际合作的成功的例证，美国人展示了先进的技术与科学的管理，中国人贡献了自己的勤奋刻苦和拼命精神。一片一片的对外经济开发区，沿着中国的黄金海岸，从辽东半岛到海南岛，像明珠一样撒开了。九年时间，我国共签订利用外资协议10000多项，实际使用外资总金额达300多亿美元。截至1988年初，中国三资企业已近10000家。我们开始寻找实力雄厚的外国公司做合作伙伴，桑塔纳汽车的国产化已经超过20%。上海麦道飞机将使中国的空中列车增添新的系列。中国人民奋斗了100多年，今天终于从东亚病夫成为了国际市场的竞争者，坚定不移地走对外开放的道路，中国将更迅速地走进世界。我们也开始认识到，要加入国际竞争的行列，光把产品技术纳入世界轨道是不够的，更需要把思维和心理也纳入世界轨道。世界市场强手如林，波诡云谲，我们应当有一种什么样的企业精神，才能凝聚起职工的热情、干劲与创造，化为一种巨大的竞争力量呢？我们过去用一盘散沙来形容过自己，不管在感情上能否接受，这就是我们民族过去的形象。而外向型企业却正在培养一种现代化企业精神，它与许多其他企业涣散疲软的状态形成鲜明的对比，让人兴奋，也让人深思。在中华腾飞于世界的今天，要跻身于国际市场并且站稳脚跟，每个中国人都应该牢牢地记住，一个涣散的民族是不会有竞争力的。
今天的中国不再仅仅以它灿烂的古代文明吸引世界各地的游客，更多的外国观光者开始注目变革中的当代中国生活，他们看到的一定要比他们听到的更丰富，更有魅力。20世纪80年代发生在中国大陆的故事，波澜壮阔，惊心动魄。我们这一代人无愧于祖先，也将无愧于后代，因为我们义无反顾地迎接了命运的挑战。在历史的惯性与未来的牵引中，十年匆匆而过，世界为中国的巨大跨越而震惊，中国却正为现实的困扰而焦虑。蓦然回首，太多的变化令我们眼花缭乱，一时找不到自己恰当的方位。那么就让我们暂时停住匆匆的步履，看一看共和国在改革十年后的现状吧，也许这将为下一个十年寻找的一个清晰的起点。1987年，我国钢产量已达到5628万吨。上海宝山钢铁公司经过数年建设，第一期工程已全面投产。中国石油开采已从陆地扩展到海洋，中国的大陆架海域耸立起海上石油平台，石油产量和出口量正逐年上升。广东大亚湾核电站正在加紧施工，中国进入和平利用原子能的新阶段。高能核物理基础研究的尖端巨型设备电子对撞机1988年正式投入运行。中国火箭已经用于商业性国际服务。大气磅礴，林立挥洒的十年，十年，仅仅十年，我国国民生产总值翻了一番。十年，仅仅十年，我国进出口贸易总额增长了3倍。十年改革，使中国经济出现了对几千年传统经济的反叛，那就是中国已经迈向商品化。十年的跨境使我们来到新的地平线上，迎接我们的是一阵阵春雨蒙蒙，一阵阵波澜起伏。千淘万漉虽辛苦，吹尽狂沙始得金。在共和国成立40周年和改革十年的交汇之际，那些过去长期形成而尚未解决的问题困扰着我们，那些今后发展中将面临的长期问题困扰着我们，那些过去隐蔽着却因为改革而公开或半公开的问题困扰着我们，
那些所有发展中国家在社会发展特定阶段的问题困扰着我们，那些所有社会主义国家在改革中不可避免的问题困扰着我们，似乎人类的一切困难都与我们这个对未来抱有无比期望的民族有缘。教育是一个国家和民族的基因工程，国力之争归根到底是民族素质之争，毫无疑问，与那种把知识分子作为阶级斗争对象的愚昧野蛮年代相比，我们已经在知识价值观上有了很大的转变，教育正朝着面向中国、面向世界、面向未来的方向发展。然而，看到这样的情景，你能想到教育是民族之本的真理吗？我们是在一个有2亿2000万文盲而又渴望经济起飞的国度里面对这番现实的，似乎怎么解释都是多余的，现状必须从根本上改变。从根本上解决中国农业问题仍然任重道远，国家个人对农业投入比重的持续下降，农民种粮积极性得不到更为有效的鼓励，农产品价格继续扭曲，虽然是在农业取得巨大成功下出现的前进中的问题，但是如果我们想一想民以食为天，想一想60年代无粮不稳的历史教训，那就会感到肩上沉重的负担。资源，人类赖以生存的物质条件，看看正在消失的土地和被毁掉的森林吧，在我们这个泱泱10亿多人口的大国，怎么突然在民族最紧迫的时刻竟变得如此短见、如此贪婪？长期利益和眼前利益的矛盾之所以这般折磨着我们，在于我们尚未确立支撑民族发展的坚强体制依托。10年改革，我们取得了举世瞩目的成就，但我们还不能够宣布取得了决定性的胜利。新旧体制转轨刚刚进入实质性阶段，旧体制的难舍难分，新体制的艰难立足，对峙交织焦灼交替，一场艰难的拉锯战。这便是为人们所熟悉的双轨并存。双轨并存而又难以久居，改革正处在未曾经历的分娩的阵痛中。又是一次基建规模过大、投资膨胀、经济过热、票子发得过多，热胀冷缩的周期依然是我们经济运行中一再重复的循环。通货膨胀困扰着我们，消费畸形也扭曲了市场，人民承认改革切实带来了生活的巨大改观，可物价上涨失控让人产生新的恐慌。人民对官倒的义愤强烈地表达了这样一种情绪，法治的不健全将不能有效地打击和控制这类权力与金钱结合行为的蔓延。腐败是所有不发达国家现实经济振兴道路上面临的致命障碍，从根本上清除腐败必须进行政治体制改革。命运又在敲门，我们能够紧紧地扼住他的喉咙吗？就在这个时刻，10年中第3个三中全会，13届三中全会在北京召开了，会议题深化改革，中国人民将又一次与命运殊死搏斗。改革是社会主义制度的自我完善，改革的道路是曲折的、艰难的，绝不像眼前这条高速公路那样笔直、平坦。
对于中国是一个跨世纪的主题，让我们以更大的热情去认识它，理解它，它是我们民族的唯一希望。我们勇敢地走上了改革的风雨之途，我们经历了改革的欢欣与痛苦。二十世纪，中国人民用艰苦卓绝的斗争赢得了民族独立，中国人民也必将用改革的伟大实践去敲响二十一世纪的钟声。